打无畏契约总被身后敌人偷袭，打三角洲分不清枪声来自左还是右。试试这台雷达振膜电竞耳机，专为赛事打造的野蛮部落 T50，295克超轻机身，50毫米雷达振膜单元，专门解决 FPS 玩家听声辨位难的问题。重点说一下它的50毫米雷达振膜，靠特殊高分子复合材料做到又轻又有刚性，声音响应特别快，音响宽广且相位精准，彻底解决传统振膜轻则易折、刚则迟钝的根本矛盾。搭载虚拟7.1声道技术，开 S logo 亮灯的职业战队特调模式，玩无畏契约时，敌人的脚步分得清清楚楚，连换弹声的远近都能精准判断。切关灯的 FPS 模式，三角洲里的室外风声会被削弱，远处细微的脚步声也能抓得住。可插拔10毫米麦克风带360度 AI 降噪，在嘈杂环境说话也依然清晰。CM6572定制芯片让声音传输无延迟，枪声、脚步声还原特别真实。300匹仿生设计耳罩软乎乎的，记忆合金头梁也能分散压力，戴一下午打排位，耳朵不闷也不痒。曜夜黑配色赛博感拉满，铝合金一体式哑光机身低调奢华 ，Type-C 和 USB 双接口，连电脑、手机都方便。不管是想提升胜率的普通玩家，还是追求专业体验的发烧友，野蛮部落 T50都能帮你把战场声音读明白，平面直接拉满。